先会即将参与八点档的演出，但没想到还没拍戏脸就先挂彩。原来他在开拍前一天在挑戏服时，因为太久没穿高跟鞋，脚抽筋。没想到要垫脚拿衣服时，却突然一个脚软，结果人跌倒撞到门把。但因为事发当天是周末，所以医院都没开门，只好赶紧去拜托认识的医美诊所帮他缝合。当天就立刻打麻醉做缝合手术，但因为事发太突然，他也只好赶快麻烦制作单位改剧本，让他在剧中的角色发生撞伤，并笑说当天进剧组眉毛上贴着胶带，工作人员还以为他在戏中被家暴。消息曝光后，网友纷纷笑说：“怎么新会的真实人生跟八点档一样戏剧化？”Bye.